今天带大家去吃点不一样的，带你们去一个比较 chill 的地方。音乐起。OK， 到了，兄弟们，就是这家 Commune X 幻师。我之前去上海的话，经常会吃这家店。虽然上海有很多家门店，但是我每次去几乎都是会排队的。现在终于苏州也有了我觉得它是一家还蛮有性价比、蛮有氛围感的一家 bistro， 而且它全时段像 brunch 中餐、晚餐，包括喝酒都是很不错的地方，很适合约会或者聚会什么的。Let's check it out. Remember these words when you do your thing. You got to sing for your supper. 首先我要隆重介绍的就是这款加利福尼亚汉堡，这是我每次吃幻师都会点的。它里面是法式黄油再加2块牛肉饼，给你看它的汁水看到没有 ？Juicy 哈。再来是我们的脆脆金沙翅，应该没有人不喜欢吃鸡翅吧？它这款鸡翅也算是一个爆款的鸡翅吧。它里面汁水也很足它口感是属于咸甜口的，然后是整体的基调是一个蒜香，外酥里嫩，特别好吃。随后是黑松露披萨，它这个披萨其实味道会非常还原意大利的 Napoli 披萨，它的饼底是非常非常薄的，然后口感是比较软的，很有嚼劲，很赞。And this one is my absolutely favorite dish. 香辣猪肋排，每次我来 Commune 必点的，这个超绝。它这个肋排是腌制过后烤出来的 ，Words can describe it， 我无法用语言来形容，只能说香辣多汁，好吃。你们必须要吃这个，这个真的非常好吃。我是比较喜欢吃意面的，这个牛脸肉意面也很推荐给大家。它这个用的是圣马扎诺的番茄酱和帕玛森芝士，再加上酥烂的牛脸肉，酸甜浓郁，特别好吃。以上这5个菜是我来Commune幻师经常会点的，所以也很推荐给大家。黄酥酥精选，还有这里的酒水其实也很不错，像这2款百香果的，这个是百香果的果味啤酒。它的百香果香味很足，和啤酒的香气结合的还真的很好。虽然现在是冬天，但是喝完有一种夏天的感觉。这个是门店特调的鸡尾酒，叫 Commune 甜心，它也是百香果，但是它是和牛奶混合的。这个口感很丝滑呀，也相当不错。对了，现在因为是新店开业嘛，所以它是有不到100就可以畅饮3个小时。大家如果喜欢晚上的小酌的话，我觉得也是非常不错的哟。其实现在大家生活节奏都非常快，所以我觉得能够找到一家让你放松下来的餐酒吧，好好吃上一顿饭，和朋友聚一聚，是生活中非常重要的一环。Just learn to savor the food, enjoy life, and take it easy.